哪一年？我17岁，和数分同一天嫁到了苍山镇。大山对我很好，我们和他守寡的母亲、妹妹小花、大舅官爷一起，住在他们祖上留下的老宅子里。总部，从周文王几顿围捕，我们苍山大院就没有端过香火。今天危难当头，是大丈夫就当横刀立马，暂时下场。娃娃们，你们一天不回来，苍山大院永不奏响。师弟不服，誓不回川。战若不胜，国师一还。那一年，10万川军出川抗日，大山、阿龙，还有苍山的青年男子，都应征入伍，去了前线。收到大山阵亡的消息。已经2年过去了，可我总觉得等到所有花再开的时候，它还会回来。8月15日，宣布我抗日战争已经获得全胜利。不打了，不打了！哎呀，那好好了，安生了，安生了。哎，那个人都看不到，那个里头说的话，我做不着数。啷个不着数嘛？中央新闻。王老板，娃儿也回来了，快点去把酒办起。就是啊，8年了，娃那个看到不得，他终于回来了。龙，是人还是鬼哦？你莫怕，我是人，我回来了。让他进来。阿龙，师父。
叔叔回来好多天了，爸爸咋个还不回来？妈妈，爸爸回来，婆婆舅公就不得把你嫁给土神了哈。土神是大山小时候从江边捡回来的哑巴孤儿，两人一起长大，情同手足。土生默默地帮助我操持着这个不完整的家。大山战死，母亲希望我改嫁土生，留住我，也留下了福儿。师傅，这个是啥？师傅，这个是个啥子地方？我咋个从来都不晓得这儿嘞？这是通江边的一条暗道，已经有300多年历史了，没得几个人晓得。上香。师傅，你这是？常山大约一直以来口传心授，到我这里已经12代了。现在大山不在了，你就是最合适的传人。如果你在一炷香燃尽之前能够熟练抵达，你将成为常山大院传承人。这里头送了好多当兵的回来，还有叔父屋头的娃儿嘛。大爷他们都去打听大神哥的消息去了，你也快去嘛。福儿，快走。
小花儿，把你妈扶回去。等会儿，等我刮完了那根儿。大山那个娃儿，从小做事磕磕碰碰的，我给他多送些说药粉去。战场上哪有不流血的嘛？老妹子，好歹阿龙回来了，还有出声，我都跟亲生的一样嘛。我守了十几年的寡，才带大他们两兄妹。打走了日本人，他也值了。日本人是打走了，我的人也没得了。儿子没得了，我们还有孙子噻。我们长山人命硬，子子孙孙不得穷尽。是个入土的好日子，明天你上西山选块墓地，准备安葬大山。安葬大山，他们夫妻两个也可以回过神来，好好过日子。再也不会冷了。依照乡俗，家里为大山修了一个衣冠墓，埋葬了大山，让我开始新的生活。
一场秋雨一场寒，秋天的太阳就像娃儿的脸，说变就变，早做打算早心干喽。庄啊，今年没有请帮工吗？阿龙说他今年不出去打鼓了，留下来帮我们煮面。真的呀？有去喝哇？真的，喝的是马虾。不要一天嘻嘻哈哈的，都是该出嫁的大姑娘了，规矩点。河南那边何家的又派人来提亲了。才不要嫁到潼南去，明年县里头要开女校，我要去上校。都是你大舅道听途说来的，开不开得成也难说。老妹子，儿子走了，媳妇就变成了女儿，两个女儿要出嫁，有得你劳神的哦。早就该嫁人了，我家也算是潼南一个大户人家，都怪这大舅亲人催了一家又一家，要不嫁不出去，我哭。妈，你不是没见过和尚吧？从小就比较那些嘞，一不高兴都在地上打滚，想起都烦，咋可能嫁给他嘛？我们那个时候，一张盖头一顶花轿抬起就走了，管他是青蛙赖给包的。有得做你啊，小花儿不愿意嫁过去也不必强求，现在城里头已经在讲究婚姻自由了，我们虽然是乡巴也可以随个潮流，不讲自由也不要委屈了娃儿，谈不拢要快点去推掉，不要耽搁了别人家。还是我大舅开明，难怪别个都说这是开明的乡绅。嗯，没得了大山，又要把小花嫁出去，我还真有点舍不得。要是能找个上门女婿，就算是烧高香了。阿乐，你真的不出去打鼓了？不去了。我听同庆收挂面人说，今年城里面的面特别强，都快卖得火了。我想留下来，多个帮手。嫂嫂，阿龙又找不到帮忙，我们今年就轻松多了哟。妈，过来嘛。那个徒孙呐。都说他命苦，依我看他，他不算命苦哦。从小大山把他捡了回来，还又哭又闹的，说要把他留下来当兄弟。长大了又遇到你那个好个嫂子，
李新莲，家里头也幸好有个土生了，把屋里屋外打理得规规矩矩的，省了我们好多心了。东哥，你又在想秋叶了哈？小子，你莫在这乱说哈。哎呀，你又不好意思哦。你晚上做梦喊秋叶的时候，啷个没有不好意思？我又不在出卖你。嘿，我，哎、你越说越来劲了。错了！哎，龙哥，错了。人家秋叶现在正在守寡，那你把娶了，他都不要守寡了噻。我发现你人不大，你懂得还不少呢。那是，龙哥，你要是再不说出来噻，秋叶都要嫁去土生了哟。我跟你说，秋叶迟早会是你的阿龙嫂。龙哥。好的。老哥哥，你有没有发现小花对阿龙动了心思了哟？你喜欢哑哥还是喜欢阿龙哥？你说爸爸是不是像阿龙那个样子呢？我又没得爸爸，我也不晓得爸爸啥子样子的。如果阿龙能留下来做个上门女婿，是再好不过了。不过从小看大，阿龙都是个不安分的娃儿，迟早也会离开。还有秋月，年纪轻轻都守寡，早晚也是留不住的。如果让秋月改嫁别家，夫人也会被带走，那都是那刀子在挖我的心呐、阿龙娶小花，秋月嫁土生，我看还是有希望的。老妹子，你想简单了哟。过几天小云仙又要来唱戏了，给他们把房间收拾出来。三更锣响，惊动开房，风停雨住，锣摇声响。那个是土生刚养好的今年的少阳米，你给他就带过去。天凉了，他就要咳嗽，每天晚上睡觉前都要吃一条根。哦。啊！你不许路上偷吃啊！哎，不是天，那不是现在。你好烦哦。要哥说他也没有爸爸，为什么我们家的人都没有爸爸呢？快去叫家，等天亮了爸爸就回来了。
哥说了，那个是我的，那个是你的。今年的阳光好，花瓣特别香。嗯，嫂子，你的可比我的香多了，牙膏变新了。好啊，你们都是蜂蜜，我也要，我也要。你还没睡啊？嫂子，我刚才听到妈妈和大舅在商量，说还是要把你许给土生，还说要阿龙做我们家的少爷女婿。你觉得合适不合适吗？想好没得？到底嫁给哪一个？没想。不想咋个行呢？你想做一辈子瓜呀？你倒是说句话噻！你跟我还有啥子不好意思说的嘛？我们两个一起长大，又一起嫁到苍山镇来。我无头娃儿嘛，身上有几根汗毛我都跟你说了，你还有啥子不好意思跟我说的嘛？我哪是不跟你讲嘛？我是真没想，我总觉得有一天大山会回来。还有虎儿，虎儿也不可能离开这个家。你那个人呐，都是拿不起放不下。妈妈妈妈，我们又找到一只大的。妈妈妈妈，我们又找到一只大的。妈妈妈妈，我们又找到一只大的。哎，刚才是哪个说的啊？不香，那怕不是不香的样子哦。阿龙和土生都是可以值得依靠的男人，你选哪个我都支持。都要下凡尘，我要是还有机会再选择，我也不选成天都迷迷糊糊的王二毛，我要找一个像龙那样的男人。你找我干啥子？走你，走你把龙门阵啥？虎儿玩得那么开心，我忽然又有了家的感觉。衣服啥子拦住啊？这个哑巴还小福气啊，说是要娶官幺去死做老婆，不一定喽，那是官幺姐的想法，秋月同不同意还难说。就是。
您没看到大姑的阿龙一回来跟前跟后围到秋叶转，秋叶怕是想不动心都难了。有老三，有老三，葱姜挂面。小云仙来了，小云仙来了，我们又有得戏看喽。那个关老头儿年年都请他到我们镇上来唱戏，也是做了件大好事哈。好多打短工的都到我们那来哟，农忙都不缺人手了噻，是不是？我看他在台上风光，下了台一个人独来独往还是很不容易。来来往往那么多年了，官爷都不把他娶回去。他们屋头也有点奇怪哈，尽是些孤独命。莫说了，莫说了，来了，来了。阳平关撒白雨，下白雨啊，洗衣服，洗衣服啊，哎。妈，你的红糖买回来了。好，放在桌上。妈，你又要把嫂子嫁给土生了哈？你准备好久为他们办事啊？我还没给你嫂子说，你哥哥下葬不久，咋个也等到明年开春再说嘛。要那么久啊？你嫂子都不急，你着个啥子急嘛？妈，你都不担心嫂子跟了别个啊？不会的，你嫂子不是那种人，她心头还没放下你哥，她离不开虎儿，也离不开我们那个家。嘿嘿，可以。来了。姚姐，你还好？稀客稀客，路上还顺利哈。顺利顺利。我站到院坝头说，进屋进屋。进屋坐嘛。里边请。屋头坐。里边请。坐。你好，都安排妥当了啊，都差不多了。你看，每年都要来劳烦你。哎，话可不能这样说哟。前两天听说有了儿子的消息，何如啊？那只是空欢喜一场。儿子天生又聋又哑，到哪里去找嘛？但愿儿子也像托生一样，能遇上一个好人家。我看土生早已把你当作母亲了。那个烟斗你还在用啊？时间越长就越丢不下了。Thank you.
真恼哦！他硬是把雨给捂下来了哦！我乱说话，马上就完了。这其中的一个人是注定要受伤害的，世上的事真难两全其美。妈，看到没得？你的身上儿留着猪了哟。姑姑，姐，你把衣服整脏了，回去你妈说我们两个。耶，阿龙，今个县城都还当起花灯作业的还？
好像是我们喜酒喝了噻。要得噻，你想喝我这杯酒，我随时奉陪哈，随时哎。你个很脑壳的。你还不信是吧？啊，站着。你这个嘴巴上滴点水嘛，别个秋月连的轻轻的都独坐打仗的，还是很造孽的。安老师说你真的要当我老汉？啊，你说要得不嘛？你叫我打鼓就要得。好。这都完了，你这房车都把他骂出来了。来，过来。哎呀，来，富儿，等哈，出去先。来，预备。咚咚嚓，咚咚嚓，咚咚嚓，咚咚咚咚嚓。这场雨来的真是时候，刚过了中秋，正是著名的好时候。前几天还在担心，害怕著名的季节又受影响了。时间的事，老天爷早都安排好了，不要你多操心，你只要顺应就是了，一点都耽搁不到你的。你算一算，我来。这个面我已经发好了，一晚上不用管，我起来称掉。小爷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交给我。还是莫弄了，先回去休息一下，还有个小时就成天上架了。妈，又晚又大，来后。
要喝咋个又睡过头了？哎呀，我昨晚上睡觉的时候都记得心尖尖头了，哪晓得又睡过头了哟。那心尖尖啥？我看你是记到脚趾头缝了。哎呀，你两个都不要斗嘴了，赶快做事哈。那龙哥也忘了喊我噻。人家龙哥他们从昨天下午一直忙到现在，都忙了七八个时辰了，还喊你。你吹一下嘛。不给你吹你偷到水，剩给你吹了你又不要了。秋月迟早都要嫁给你，你又何必那么难过嘛。等治好了你就晓得了。嫂子，嫂子，你看嘛，又搞乱了。你又要干啥子哟？我想给阿龙织件毛衣，天冷了，怕他着冷到。这儿。走了，哈。一听就晓得你为男人的病跑闺女了啊。王老板，你一个走街串巷的生意人，
说话吧，你喝点吧，喝酒那个。都得啥？哦，没有的，路灯高。哎呀，才是喝了喝啥子嘛？那个我正弄呢。你买呀，我都不喝；你不买呀，我都要喝。嘿，我也是个犟乖乖，你要是扯起吼啊，我就是不买。买，得行了噻。你要的挂面，给你送来喽。先坐下，我去给你倒杯酸奶。哎，茶钱算我的哈，茶钱算我的。哎呀，秋叶，你都来了啊？王老板，你的面都已经装了，车子准备出发了，你咋还在这儿哦？我都是在等你噻，秋叶，你看你哟，哎呀，早都该到成都去享福了噻，何苦留到那个鬼地方嘛？王老板，你的酒来了就喝酒嘛。 哎呀，爬开点儿哦，老子们是在谈正事。王老板，王老板，你老人家是做上把位人，咋个能跟寡妇扯到一块儿嘛？那个常言说得好，寡酒难吃，寡妇难当，你何苦啊？哎呦，王老板，你眼光牛路儿挺八方，她一个乡下女人，你又是何苦嘛？哎呀，淑芬儿，你都不要来扯台了嘛，那个。 我每次到那个苍山镇来呀，我都围到你在转，你对到我看都不看，都一天按照那个阿龙在瞧，而他一个啥子瞧头嘛，一个打鼓跑码头的，不稳当哦，还是跟到我，哎，随便啷个说嘛，都是当你太太噻。王老板，那姨太太跟太太，她还是不大一样哦。 俗话说得好，铃铛穷人妻，不当富人妾的嘛。哎呀，我说淑芬儿，我今天话都说出来了，我还是要讨个回音儿噻。哎，秋叶，王老板，王老板，秋叶，王老板，秋叶，乖，龟儿是哑巴，你敢跟我王大爷两个指手动脚的啊？你不像话了哇的啊？你个老子！ 王老板，少安不少，少安不少，王老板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李老人家大人有大量，不跟那个哑巴计较，我们坐下，坐下，喝茶，喝茶。你喝茶，喝个串串，你们今天全部帮到起哑巴，坏了我王大爷的好事情。等着，老子改天再找你们算账。不算了，不算了，茶钱酒钱都算我的。 上有青天，下有好土。哎，我王某人不是小娃儿傍嘎嘎劲儿搞起好耍儿喽。我是真心实意要娶你屋头秋叶，哎，还望官爷成全啊。坐下说。哎，王先生，你屋里头已经有好几房了，这恐怕不合适吧？官爷。 商言说得好，优质男儿娶九妻，我才娶四房，一半都还没得了嘛。何况只要是我王某人真心喜欢，我是一定会对他好的哦。王先生，你的美意我心领了，点心留下来，聘礼你带回去，此事不要再提。 儿，我们大舅公在不在啊？他们在屋头说话。啊，哈哈哈哈哈！老伙计，你到哪里哦？哇，哈哈哈哈哈！今天屋里高上出酒啊，你哪个不来呀？我正在做难呢。哎呀，有啥子难？多儿多女，多冤家哟。 本来嘛是两段好姻缘，
都是你不到气。哎呀，把酒喝了，啥子都解决了。好，哎，请。我这一高酒，你尝下这个味道。土生从小在我们屋里长大，阿龙七岁跟我跑码头，手心手背都是肉。难啊！哎呀，云仙妹子，你戏唱的也多，见的事情也多啊，这个你说啥看？我们做女人的，最怕的就是吃了情。一旦心头有了人，那都是舍命也不得舍心。了解，你说是不？好不容易仗打完了，以为可以过安生的日子了，咋个家里的事又不得消停了嘛？哎，不过话都说回来呀，这个世上的事，各没其美，图不到周全呐。老哥哥，还是你做主嘛。阿龙这个娃儿，有情有义有学习，是属行走江湖之人，将来应该大有出息。小镇不可久留。秋叶是个命苦的娃儿，善良、能干，也还精明。跟到阿龙一起，还能有个照应。我们这些老的也没得必要假装看不懂他们之间的情谊，索性成全了他们。好，成人之美，功德无量啊。小花儿聪明，总爱异想天开，让他去城里多读读书，学点新的东西，有了文化，今后嫁个好人家。土生虽厚道，可他不会说话，出门不方便，还是留到屋里头，相互有个照应。今生姻缘前世命定，谁都做不了主。日子还长，行善积德，顺应天意，都会有个好归宿。苍天不亏善行人。哎，小花，小花。医生，怎么回事？他从楼梯上摔下来了。来，过来。不急，没想还稳，等会儿我伤到骨头没得。
该上来了，几口，稍等同前来重庆商量。好多都到古铜寨去挖钱币去了，我也想去搞一下。这是我，那不都要靠你了。我走了。好久才回来，等到送花再开的时候。儿吃了我药不得行，一直不退烧，得到城头的医院去看一下。要是烧成了肺炎，耽误了病情，那都不好办了。娃娃退烧了，没得事了。为了不让这个家再支离破碎，我决定扎根土生。和涂桑去拍结婚照嘞。
说夏秋叶呀，夏秋叶呀，你太踏雪人了嘛！未必人我还不如那个哑巴娃儿吗？走走走，跟我走。你呢？看这孩子，打他！不行，啊，不能小心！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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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子，啥弄过？不要打了！小心！你决定了？嗯。不，我带你走。我不能离开周家，我要跟屠神在一起。你不能够嫁给屠神，你心中明明想的是我，你咋能跟他在一起？秋叶，我们一起带着富儿离开这个地方，结果我们自己的日子。快点走，不要乱说话。我是叶良家跟屠神的，这个家没有了儿子，不能再没有了孙子。秋叶，再过几天，你又该喊我嫂子了。娃娃，看来你是把秋叶当成你的命根子了哈，但愿老天爷能成全你哦。不过娃娃，古人说得好，万般皆是命，半点不由人。那婚呐，结成是天意，结不成也是天意，晓得不？看这个架势啊，又要打仗喽！你别看架势，征兵征兵，马上要征兵了，这里又要征兵嘛！哎呀，刚刚安生，他又要乱了，那个日子好久是个头哦！喂，乡里，此次征兵，非比寻常，五丁抽三，三丁抽二，两丁抽一哟！哎。李宝胜、王小二、吴三胜、关小龙、关小龙，
关小龙，去把他给我找回来。好。上了战场，命就不是自己的了。这种运气不会有两回啊。师父，弟子不孝，还要劳您重新操劳，重选合适的人，为以传承终身。换帖子容易，拔香头难。活着回来，你是十三代传人，无缘再见。老夫将亲自为你操心传人，苍山大岳的香火永不熄灭。逃得了和尚，逃不脱命了。不想这些了，我就是一个当兵的命。我不要你走，我不要你走。我哭啥？照顾好姚姑和大舅。小花，请你去倒碗酒来。明天是秋叶和涂生的婚礼，你不能参加了。你先喝了那碗酒。涂生哥，这个家靠你了。秋叶，秋叶，你要咋子？秋叶，不行，不行！二老，我跟你生过，和你一模一样的儿子。秋叶。Thank you.
小心火烛，讨个苍山镇表妹乖死人，玻璃三江水，连理三生情。我好儿子，等你回来。金姐，你要走了哦。其实早都该走了，只是在等你和土生明天的婚礼。拿把斧头来。喂。大路朝西天，风浪骤雨变。
you